大家好，我是文瑞啊。北京强制的在内蒙古的这个蒙古族学校使用这个中文教材这个事儿呢，在蒙古族民众当中吧，引起了轩然大波。然后当时呢，我就在想，这个事儿它会不会延伸到朝鲜族里面来呢？对吧？当时我就有一些顾虑这个事情。然后呢，就最近我看到了这个消息啊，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在中国东北的一些朝鲜族的学校当中呢，已经就是开始使用中文教材哈，就是用这个中国人民教育出版社出版的汉语教材取代延边教育出版社出版的这个朝鲜语的教材，这样的事情呢已经发生了。我看到这个消息以后呢，真的我是很气愤，也很痛心。现在呢，我就更加深刻的去理解哈。能够去理解蒙古族民众他们的那种心情，我想，因为我基本上已经是一个被汉化的朝鲜族，我想现在的话呢，在特别是东北延边地区的那些聚集在一起的那些朝鲜族民众，他们心里面可能是更难过吧，这个事情。怎么说呢？就是说朝鲜族吧，是一个非常注重保护自己的文化传统、文字和语言的这样一个民族。以前我可能在我的视频当中有提过哈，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就像。我的父辈哈，爷爷那辈儿，他们就是尽量的，就是跟结婚的时候呢，要找这个朝鲜族人结婚。当时的情况就有的时候就是，比如说，在一个朝鲜族人聚居区，如果他找不到合适的这个对象的话呢，可能就要联系其他的这个朝鲜族聚居区，而且这两个聚居区可能距离还很远。然后呢，就让一代一代的这个朝鲜族的文化传统吧，就这样被传承下来。然后还有就是说，在这个以前前苏联生活的这个高丽人，就是在全苏联生活的朝鲜族吧，现在他们主要集中生活在这个中亚地区哈。然后呢，我到韩国以后呢，也看到了很多他们的纪录片儿，其实有的时候还挺感动的，就是他们的第三代、第四代到了韩国以后哈，在韩国生活，你看他们那个样子吧，基本上跟韩国小孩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你从他的脸上，你就可以看出这些朝鲜族人，他们为了保护自己的文化传统，付出了多大的努力。在中国的朝鲜族人也是一样的，不过呢，走到今天吧，这个汉化程度吧，还是越来越深了。然后现在的话，其实应该做的是什么呢？朝鲜族群体本身也好，包括政府层面也好，应该做的是什么呢？保护在中国的这个朝鲜族的文化呀、传统啊、文字、语言。但是呢，中共他就不会这么做，他现在做法就是要彻底的把这个朝鲜族人全部都汉化。然后把这个语言文字呢连根拔起，我看到就是这样的，所以我心里面其实是非常难过、非常气愤的。当然讲到这儿吧，就是说可能有些朋友会说，那你们朝鲜族人好像没有太多气愤，对吧？你看人家这个蒙古族人啊，他们多团结，他们做了很多啊，你们朝鲜族人好像也没有什么反应啊，是不是？这个事情我是这样的，这个原因在哪儿呢？第一哈，就朝鲜族人吧，也没有那么多。就多说吧，现在就在这个东北，整个加起200万左右吧。但是蒙古族人他有600万吧。再一个，就朝鲜族人也没有不像蒙古族人那么强悍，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说原因是蒙古族人嘛，他们在内蒙古地区生活了很久哈，就是几百年、上千年，世世代代就在那个地方生活。他们觉得这就是我的土地，我的家乡，对吧？这就是我的语言，我的文化。别人要想改变他会非常的这个气愤。但是朝鲜族人当中是这样的，就是比如像我吧，我不知道别的朝鲜族人怎么想。我在中国生活的时候，当时就我的家乡就我们一户朝鲜族，就是我觉得我很热爱我的故乡啊，但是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好像我们是过客一样，并不是这片土地的主人，就是那种感觉，你知道吧？所以说很多人可能有我这样的心理吧，就即便是用中文教材教育，那这些朝鲜族可能心里面很气愤，但也就就那么地吧，反正这个我们也不是这儿，我们只是这儿的过客，可能有这样的心理。我觉得还有第三个原因就是什么呢？蒙古族人嘛，他还是生活的比较集中在一起生活，但是朝鲜族人吧，就是在中国东北就是已经分散了哈，特别是在近10-20年啊，分散的就更多。很多人就是跟着，因为在中韩建交以后吧，很多朝鲜族人就跟着这些韩国人到了中国的沿海地区啊，大连啊、青岛啊、什么烟台、威海，对吧？上海、北京。都分散走了，然后还有很多人到了韩国，到了日本，分散到世界各个地方。就是我的这些亲戚朋友当中，就真的能看到，很多都从中国东北出来了，分散在中国甚至全世界各地。所以这样的话，它就不是那么集中。所以说呢，你真正集中在一起的朝鲜族人很少的话，他可能心里很不满、很气愤，那他可能也没有那么多的勇气，敢于站出来就说这件事儿。这是一个原因哈。还有一个原因我能想到的就是什么呢？
可能有一些这个朝鲜族人会这么想，毕竟现在韩国它整个文化很发达，它这种文化的影响力也越来越强。那么大家可能会想说，这个朝鲜族这边的文化如果消失了的话呢，那么起码还有韩国这边能保护这样的一个就是整个民族的文化吧。所以大家可能也就忍了。我分析吧，可能就是因为这几点原因吧，好像目前朝鲜族的同胞朋友们看到这个事情以后呢，没有蒙古族的那些民众吧，就是那么的表现的那么强烈吧，这是我的判断。反正最近吧，也有几个就朝鲜族的同胞给我发信息，我看到他们也是非常生气的。我觉得可能是越聚集在这个延边地区、朝鲜族人聚居多的地区的这些朋友，可能越气愤。他们的心态和我这样的已经被汉化的朝鲜族人可能还是不一样。但总之吧，就看到自己民族的这种文化呀、文字啊，就这样被非常无理的就要给它这个就是消失掉的话，真的是让人非常痛心的一件事儿。怎么说呢？就是谈到在中国国内的这个朝鲜语吧，它和韩国语吧，它还不太一样。它里面就是像现在的韩国语吧，它这个变化的太大了，里面有太多的，就是主要是英文外来语，还有很多其他国家的很多外来语，然后还有很多新的词汇。其实你看很多朝鲜族，特别是岁数年纪大的一些朝鲜族，他刚到韩国来的时候，他很多词汇他都是听不懂的，不知道什么意思，他就在这跟着学。其实他也不知道，他其实学的是一些英文外来语，他也都跟着学了。就是整个这样一个情况，所以说其实这两种语言吧差异还是很大的。在中国境内朝鲜族他们使用的这语言嘛，有他们自己的特色啊，它语言当中呢也保留了很多很珍贵的文化的东西。就这种文化啊，它文字它是非常值得去珍惜、去发展的。那么现在呢，北京中共它的做法就完全不是这样，它就是想要把你完全给汉化掉，然后呢，就用他的那套教育方式，全部都给灌输给你，就这样想要这样做嘛。所以想起来吧，真的是你说我在韩国吧，也只能就是做个视频，其实也真的挺无奈的。反正吧，别人吧在遭受痛苦的时候，你不说话，这个事情吧，它很有可能就轮到你身上。轮到你身上的时候呢，可能也没有人为你说话。所以呢，从各个角度吧，经济层面、文化层面等等层面都是一样的。所以大家吧。有人讲这句话嘛，说别人的痛苦就是你的痛苦，这个真的是千真万确的。真正见到不公义的时候，大家都能站起来讲话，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然后再反过来谈这个朝鲜族吧，其实我是怎么想的？有的时候想起来也挺伤感的，就是现在吧，你看这个朝鲜族就是在全世界各地走嘛，对吧？到了中国其他地区的朝鲜族，可能也就一点点被汉化了。到韩国这个生活的朝鲜族，那也就是最终就变成韩国人了呗。下一代都是这样的。那到世界各地的也是一样，大量的朝鲜族人在往出走。那真正留在这个东北地区的越来越少了。那么以后随着历史的推移哈，到最后可能这个朝鲜族这个名词本身它就成了一个历史符号了。再过100年、200年、300年、500年，回过头来学习历史的时候呢，可能朝鲜族就是一句话就概括了。这是我一个比较悲观的想法了，就是可能说在19世纪末20世纪初，有一些在朝鲜半岛生活的人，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大量的迁徙到了中国东北。然后后来呢，可能因为韩国的发展等等原因，很多人又迁徙回来了。然后这些人在当地的这个朝鲜族人就被汉化了，就这样的一句话就把朝鲜族就概括了。那么到那个时候，可能很多人吧，他是朝鲜族人的后代，但他其实已经不知道自己跟朝鲜族有什么关系了。这就是一件就是非常可悲的事情。但是呢，在这个体制之下，它就能够发生。哎呀。所以呢，其实挺无奈的吧。今天就先说这么多哈，然后我们再看着这个事态的发展呢，咱们再一点点再跟大家来讲这个事儿。好，先就聊这么多啊，谢谢大家，咱们下期节目再见。